皮带在高速运转的时候，大家想想看，如果后面突然卡死，它会发生什么情形？如果开闭盘转到一半，突然像这样卡住，无法做动，皮带不要断掉了吗？我们看到这个是后面的开闭盘，皮带在胎玉里面，看一下它晃得非常厉害。来看一下正常的，我们看到它其实里面都有润滑油。机车健检，找黑日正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